XR Region 呢，它其实就是我们虚拟实境里面不是有一个头盔跟2个把手嘛 ？OK， 所以它相对应的那个 Main Camera 就代表我们头盔所看到的画面，然后再来是那个控制器，所以我把那个圆柱的部分是放在这个左边的控制器下方，所以我这边有个圆柱，但你要去调整它的大小跟位置，要去调整它的大小跟位置。那因此我们在模拟的时候，你就会看到它这边其实左边的这个控制器这边，它多了一个圆柱。这是因为我其实不想要用按钮，我其实是想要用我把手上面本来就有一个虚拟的圆柱，我要用碰撞跟触发的方式去跟场景上面的任何物件互动。我其实很不喜欢按按钮，因为我如果到时候我这个东西我想要把它放在我的 Google VR， 或是我要把它放在 Meta 的 VR 上面，我是所有东西都要重新再设定。那我觉得我很不喜欢这样子，所以我就喜欢就是用 Unity 里面本身就是可以用来做互动的东西。那反正在虚拟环境里面，我如果有一个东西，就是像我这边，我就是手上拿了一个圆柱，当然你也可以不用圆柱啊，就是看你身份是什么东西，然后我就是拿那个东西去碰场景上面任何一个物件，然后去跟他们去做互动。那因此呢，我那个圆柱呢是放在那个 XR Region Left Control 下面的这个圆柱这边，所以我这个圆柱它是它上面本来就有控制器，但是记得我都会给它放一个 Rigid Body， 然后这个 Rigid Body 呢，看一下，Rigid Body 的。对，它没有地心引力，Rigid Body， 因为它是被我们的手所控制，所以它不应该有地心引力，因为它是被控制的，所以 is kinematic， 这个是要打勾的，所以它这样它就会被你完全控制，但是它是具备刚体的状态，对，那所以这个是我在左手的控制器上面。拿了那个圆柱，所以这就有点像是说我的左边把手就变成是在虚拟环境里面我有一个圆柱，然后之后我都是用这个圆柱去跟场景上面的物件去做互动，这样我就不用因为我的设备改了，所以我就必须要去修改。这个 Meta 的控制器跟 HTC Vive 控制器不一样，所以我就还要去设定这是我自己个人的经验我不喜欢这样，所以我都习惯就是直接在虚拟世界里面，然后在上面弄一个物件，这样子我只要在这个圆柱上面写一些互动的脚本就可以了。对，所以我到时候如果要移到不同的设备，我只要把这个圆柱放到像是 Meta 或是 Google 的VR， 我反正就是我都是用这个圆柱去碰其他的物件。然后再来就是我希望因为我上个礼拜拿那个圆柱去触碰场景上面的圆柱的时候，它是就是我的动画是会有不一样的。像我碰着红色的时候，它是播放第一种动画，然后如果我碰这个绿色的时候，它是做第二种动画。这个就是上礼拜讲的，就是等一下我先把那个程式先叫出来，因为等一下就是直接改那个程式，必须要有就是我碰红色跟碰绿色的时候，应该要有一些回馈的音效，让我知道我有去碰到它。等一下，我先把这个程式先叫出来。OK，
个只是去说我要去播放我要去播放这个动画的部分。那现在如果说我要导入声音的话 ，OK， 我要导入声音的话，那假设我的声音就是这个是用YouTube 去，它这只是一个卡的声音，当然你可以用比较好的声音啊，对，我是有点像一个笔，他是说 pen click， 我不晓得为什么 pen click 是这种声音卡的这种声音，对，那因为这只是要让人有知道说我有去碰到一个东西，然后它会发出声音这样子，那因此在这个红色圆柱跟绿色圆柱这边，红色圆柱跟绿色圆柱这边，我都要给它加入 audio source， 然后 audio source 呢，我就把 pen click 把它放进去。那但是 play on awake 这个记得不要打勾，因为 play on awake 就代表说我一旦按下游戏的 play 键，它就播放了，但是我其实没有按 play 键的时候我就播放，而是我碰到的时候我才要播放，所以这个一定不能打勾。那绿色的这个也是一样，绿色的这个也是一样，我都是用 audio source， 然后把 pen click 把它放进去，对，然后 play on awake 这个不要打勾。那因此呢，我现在都是用那个程式的方式，用程式的方式去做的话，那你就要知道说我在程式里面怎么样去，等一下。等一下我的 Visual Studio， 奇怪，等一下，它很烦我用什么还要登录，我已经登录它还要我登录。OK， 那其实这个会比较偏那个基本的部分啊，如果已经有写过的同学应该会知道，你如果要音效的话是要怎么用。那基本上就是如果你希望碰红色音效、绿色音效，就基本上它们两个都必须要有红色跟绿色的物件上，你都必须要有 audio source。OK， 那你导入 audio source 之后呢，那因为我们程式是写在那个左手控制器的那个圆柱上面。那这个圆柱的程式呢，上次就是触发的时候它是播放动画。那在这边，因为我们要去播放 audio source， 等一下，可是这边的话，等一下我想一下。播放音效，你可以写在圆柱上面，你也可以写在红色跟绿色本身，那就是看你的程式是需要写在哪里。那如果你是写在红色跟绿色本身，因为我们 audio source是挂在它们两个的上面，所以如果是写在那个红色跟绿色身上的话，那我们就一样，我们写一个script。OK， 我们现在点红色的这上面，我们先把audio source 已经加进去了，对不对？然后所以我们要 new 一个 script， 要去就是如果我们圆柱去碰到它的时候，才要去播放它身上的audio source。所以这个程
式呢，你可以挂在红色跟绿色身上，就是每个物件都挂一个。那因此它就是呼叫自己本身的 audio source 来去进行 play 这样子。那因此呢，这边就是 audio source。奇怪，为什么？等一下，这真的是太麻烦，因为我从2019换成2022，我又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这个 Visual Studio 跟 Unity 之间的配合。如果你遇到说奇怪，它为什么没有出现提示的？你在输入的时候没有输入提示的话，你可能要想一下，奇怪的是我这已经有了，我真的是快疯掉了，为什么会这么麻烦？对，它是完全没有任何提示的东西，可能有同学会遇到跟我一样的问题。OK， 这个呢，就是我在刚开始要先宣告一个 private variable， 就是私有变数，因为它就是这支程式在用。那我用 AS01呢来去做宣告，就是我要去用到这一个物件，所以我这边是打 this，this 就是因为它这个是挂在红色的身上。那当然它也是用 trigger 的方式，因为它本身是 trigger。因为我这个编辑器没有那个提示了，就是全部都要自己输入。就是如果只有那个柱子去碰到它的时候，它才会去播放。那因此我们这个柱子呢，这个实在是太通用了，所以我就给它一个。OK， 假设我就是给它一个名字叫做 handler， 对，那所以我这个就是说，如果是 handler 去碰到我的话，因为这是写在那个红色柱子上面。如果 handler 去碰到我的话，然后对，那我就会去播放我自己的那个声音。对，我就会去播放 as 点 play。OK， 那我这是建制方案。System 点 object， 你看，我的天哪！因为
换到2022，所以它在 compile 的部分会有一些问题。看一下，为什么它这个 compile 为什么要这么久？可能要等它一下。希望不要又跟刚刚一样又宕机，我是不晓得这台电脑出什么问题，宕机。然后OK 的吗？发生什么问题？希望它是 OK 的。我是只有把那个程式放在红色上面，所以基本上应该是靠近红色的时候，为什么没有声音发出来？等一下，对啊，为什么会没有声音发出来？应该要有声音才对。Play sound， 先想一下，因为现在刚刚声音没有播放，是因为我忘了把刚刚那个程式放到红色跟绿色的这里面啦。那记得他们两个都要有 audio source， 然后也有 play sound。哦，有声音。所以它这个就会有那个碰到圆柱跟这个绿色的声音。那你说，那像这边呢，其实我们可以想说，如果说这个灯，你把它想成它是一个手臂好了，它的手臂按红色它是左右晃，然后按绿色它是上下点这样子。那如果你希望声音就是这个机器手臂的声音也可以发出来的话，而且是发出不同声音的话，其实我会把声音是看你要不要挂在红色或是绿色的身上。可是这样子等于是说，它是会有两个 audio source， 它会有两个 audio source， 就是说我除了第一个 audio source 是代表说我的圆柱去碰到它，然后第二个 audio source 是后面这一根机器手臂播放的声音，那你可能就必须要去确定你这是第一个 audio source 还是第二个 audio source。这个你可以去想。所以以这个的话，我刚刚就是很简单的，就是跟大家讲你怎么样。我不知道我的编辑器怎么会出这么多的问题。好，那个档它怎么会打不开？真的是快疯掉了。OK， 这个 play sound 的部分。play sound 的部分呢，就是你刚开始的时候要先把这个 audio source 这个类别先宣告，用一个 as 定义去宣告。然后呢，这个呢就是它的audio source。然后接下来你触发的时候去 play 它这个 audio source。OK， 那因为它是挂在这个上面，它是挂在这个红色跟绿色上面。那你们可以去试试看。那其实语音的话也是一样，
语音你可以把它当音效在处理，语音可以当音效在处理。那只是说我们语音的部分可能会比较久。那一样，语音其实我都是把它挂在它的触发器上面，而不是像因为我们虚拟实境啊，我们虚拟实境，你不可能完全靠近到这个人，而是我们前面会有一个触发的空间，然后这个空间的部分，这个触发空间的部分呢，就是你只要这个棍子有指到它，这个棍子它有指到它就可以跟这个人去互动，所以你要确保它的触发的空间，你很容易，你感觉他是站在人的前面，他就可以跟他对话，感觉他是站在那个人的空间的前面，就可以跟他对话，所以要注意这个部分。那我等一下会示范说那个文字的部分，文字的部分呢，我其实都是用 UI， 就是我会在这个里面用一个 canvas 代表 UI， 只是记得，因为我是放在场景上，它不是跟着摄影机动，我们一般你在用 canvas， 因为 canvas 它代表你整个 UI 的部分，可是你知道虚拟实境的 UI， 它基本上是沉浸式，我是把它放在跟场景是搭配的，所以我是用一个 canvas， 然后它选的是 word space， 是选的是 word space， 不然一般来讲，一般他帮你们选的 UI 它都是 screen space，screen space 它就是会粘在你的荧幕上面或是摄影机上面。那你可以选择说我是要粘在我摄影机上面，还是粘在荧幕上面。可是如果是虚拟实境的话，应该是选择这个 camera， 那这样它就会一直在你的摄影机上面。可是我自己喜欢是跟环境、跟场景去做融合，不是一直粘在我的那个荧幕、那个摄影机上面。所以我会选择是 workspace。那 workspace 的话，就看你的这个2D 的部分是放在哪里？因为其实这 canvas 就是一片就是一片这个东西。你看它这边有一个白色的框然后之后你放在里面的东西就是以这一片为基准就是以这一片为基准。那我的这个人这个人的对话框，我是把它放在它的上面。那但是我用 button， 为什么用 button 呢？是因为它会有 image， 然后也会有文字。image 的部分因为如果你只有文字的话，那个文字会不太清楚那文字会不太清楚，所以我都会有一个有点像是底色的板子放在它的后面，放在文字的后面，这样它会比较清楚。然后而且这个底色呢，你还可以去调我要什么颜色的部分，对，我要什么颜色的对话框，你把它想成是一个对话框。那因为这样子的话，你的文字会比较清楚因为毕竟你这东西是要给人看的，你如果那个文字不清楚，人家不晓得原来我要看这边，对。那所以我其实都用 button， 用 UI 的 button。那在它的 UI 的部分对，你可以用这个 button， 然后它后面有个 Text Master Pro， 就代表说这个 button 里面的文字，它是用 Text Mesh Pro， 它可能会要你去导入一个 package， 那你就把它导入进来，因为这个 Text Mesh Pro 是另外要下载的package，你只要一点，那你的 Unity 画面上面就会希望你要载入那个 package， 那你就把它载入进来，也就是说你这样才能去用它。
那因此呢，它这个 button 它 button 其实是有两个，一个是你可以设底色的部分，然后还有互动。但我其实这个互动不是在这边，然后我其实没有要它互动，其实我要它的是它的颜色，然后跟它的文字，它文字它就是用这个Text Mesh Pro。那我等一下是用阵列的方式，用阵列的方式。那你可以先宣告，你们还记得 C# 的阵列怎么宣告吗？那因为我要跟那个人对话，我要跟那个人对话，那因此那个程式应该是写在原著上面，因为是原著碰到了那个人，那我也是用触发的方式，用触发的方式，所以我这个是程式里面这个是跟那个原著触发，现在我要跟人，我要跟那个人去触发，所以我要先确定，但是它真正触发的是，让我点一下这个人，它真正触发的是它前面的这个 trigger， 就是当我那个圆柱，就是我把我左边那个把手上面那个圆柱碰到这个人前面的这个 box， 因为我只是把这个 mesh render 把它 disable， 你就会看到它其实前面是一个方块，我只要那个圆柱有触发到这个方块，因为这个，等一下，我这个用 trigger 好了，我都用 trigger，因为我不是要碰撞，我是要触发。然后它这个人上面的这个文字，我就会去变动这样子。那我等一下要示范的是这个部分。我先把资料先弄一下。但你们可以先想一下那个，我先示范一下那个阵列的宣告。当然，你可以说老师我会把所有的东西都把它放在网络上，或是一个档案里面，可以啊。你对话可以放在档案，或是把它放在资料库，都可以。当然，你最后你还是要把它写到你的程式里面啊。那我这边我是用阵列，反正你到时候档案读进来，你也可以把它放到阵列。但你可以用 list， 你可以用 list， 你也可以用阵列，因为反正它就是一种资料结构。看一下，这好像是这个人，这个人是叫什么？这档叫10000，好。那你可以想说，我这个人，他总共要显示的文字到底有几句？到底有几句？那你可以自己去想。所以，但是你要记得，因为阵列它一刚开始呢，就是要先宣告好，你要挖几个连续的空间。所以假设我是要给他挖，就是这个人，我就是五个对话，3个好了，先3个好了。对，假设3个对话，那我等一下会先一句一句的先让它显示出来。对，那我们先宣告这样子，先宣告阵列，然后把对话是放到阵列里面，然后到时候要依序把放到阵列里面的东西，把它显示在这个上面，把它显示在这个上面。几秒去执行一个东西，
除了用 invoke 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叫做用携程的方式。那我这边呢，我就是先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现在就是我碰到这个方块，这个灰色的这个方块，然后上面的一个对话方框，这个对话方框的文字，它是从我所宣告的阵列，我宣告的阵列有3句话，我宣告的阵列有3句话。那这3句话呢，我希望它每句话都是隔2秒，它才切换到另外一句，它才会切换到另外一句。这 button 先把它去掉 ，delete。这当然你可以说我先把它设为看不到，然后之后它碰到这个灰色区块的时候，它才会跑出来。但是我这边只是跟大家讲说，我先解释一下这个程式的部分，就是就是它碰到那个灰色方块的时候，我用一个阵列。然后阵列它是有3个，我宣告成3个，然后因为它是 string， 所以它有3句话，所以第一句话呢，我就是先宣告，因为它是假设这个是角色在跟它对话，然后对话有3句，然后每一句呢，我可能隔2秒才会切换到另外一句话，所以我用第一句话是 Hello, my name is Jack， 然后第二个是click the red， 就是如果它碰红色，它会做什么动作？如果碰绿色，它会做什么动作？就是那个角色，这个我把这个灰色把它去掉，因为这个灰色其实它只是一个触发的空间，就假设是这个人在跟你对话，OK， 那所以说呢，我现在假设。我去 play 的时候，要把它放到最大，不然会看不到。就是我现在去 play， 然后我左手把手那个圆柱去碰到，假设像是碰到这个人，他其实是碰到这个人前面的那个灰色区块。然后上面就会说 Hello, my name is Jack. Click red, you will see the way. Click green, you will see the node. 所以它其实是3句话，然后每句话是隔2秒会出现。那当然了，你可以看一下，就是我在程式里面，我等一下会把这个程式再把它放到那个声音的那个部分，因为这是声音跟字幕，今天是在讲声音跟互动字幕。那像我是触发了之后，假如就是它是碰到灰色的区块，它会 start call routine，start call routine。这个 call routine 它是一个携程，也就是说，它是一种比较特别的 function，它是一个比较特别的 function。然后这个 function， 假设我叫 example call routine，example call routine， 那它不像一般自定义的方法，它是用numerator， 然后 example call routine， 所以它这个是它宣告我怎么样用携程，宣告一个携程。然后这个携程其实很简单，我只是要用一个阵列，把这个阵列里面的每一句话都把它列印在UI， 就是那个文字 UI 上面。但是呢，因为它是我每一句话都是放在这个阵列里面，它只是说我先读阵列第一个元素的词，它第一个元素词就是它的第一句话，第二个元素的词就是它的第2句话。然后因为我放在阵列，所以我用 for 回圈的方式去做读取，但是我希望它是读完，就是我不应该先言辞，我应该是先读，
然后再就是我先把第一个元素的值先把它放在文字 UI 上面，然后等2秒，这个2是指我等2秒，等完2秒之后，我再去读它第二个元素的值，然后之后再等2秒，然后再列印第3个元素的值，然后放在它的 Text UI 上面，所以你就可以说，我把这个人，就是这个角色，所有会，但是它因为它是线性的啦，这个是线性的，这个人，就是这一个 NPC，这个 NPC，它会跟你对话的方式，我是用阵列，所以它是线性的方式，把所有的对话都放到那个阵列里面，只是它每一句话的间隔会隔2秒。那你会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说，我等他讲完，然后我去做其他动作，然后再回来也可以。只不过你就是在这个对话里面，你可能就是如果它是放0的话，你自己要设定。假如你这个对话句你是放0的话，它如果读到是0，它就会停止对话。然后你就要去记说，它目前是读到它这个对话阵列的哪里。所以这个是我所提供的另外一种方法啊，就是你可以用这种阵列的方式去储存你要那个 NPC 要跟你讲的话，可是他要跟你讲的话呢，这总共有几个啊？1、2、3、4、5、6，假设我这边是有6个。你自己可以说，如果我读到它的值，如果是0的话，你就会 break， 你就会跳出这个写程，对。但是你要记录说，我目前这个对话是到哪里，然后你接下来从阵列的这个索引开始，对。所以呢，这个是我把这个程式可以把它放到这个应该不只是音效，还有文字，应该是互动音效。那个互动音效跟文字的部分，应该是第14。那我会把程式会把它放到这边，程式会把它放到这边，然后刚刚讲的那个录影我也会放到这边，嘿，因为我们今天主要是讲2个，第一个是那个音效的部分。那我今天示范很简单，就只是我碰到红色它就会 clap， 会有 click 的声音，然后碰到绿色我也有碰到 click 的声音，所以这红色、绿色我都有放 audio source 跟 play sound 的脚本，这2个常常都会放 play sound 的脚本，所以这个 play sound 它是挂在要被触碰的物件上面，那另外一个是，如果我去碰到，我要去跟这个 NPC，我接近这个 NPC， 然后 NPC 他要跟我讲的话，如果他是用文字，他如果是用文字的方式来跟我显示的话，那我把每一句话，我是把它放在那个阵列，我是把它放到阵列这边。然后我这边显示的就只是说，如果它是因为它有6句话，那我希望它的6句话呢是隔2秒再播放下一句，因为它
因为它是循序嘛，它讲的话都是循序的，对。当然，如果你是用音效的话，你也可以这样子，我说我可能每隔2秒我再去播放，每隔3秒我再去播放，对。这个就是给大家讲一个新的叫做写程，就是 C# 里面，它除了 invoke， 我之前我忘记我到底有没有跟你讲过啊？invoke， 这个 invoke 我好像之前有讲过。那我今天讲的是叫做 coroutine， coroutine 的方式，用start coroutine 的方式去呼叫一个携程，因为携程里面我可以说我可不可以等几秒，我再去执行下一个指令。OK， 所以这是今天在讲互动音效跟互动字幕，因为它就是你碰到你触发了，然后它去播放字幕，然后字幕呢，我用这种携程的方式去把阵列里面的文字字串，的文字就一个一个元素去把它印在 UI 上面，去把它放在 UI 上面。所以这个是跟大家讲，然后还有就是说我所使用的 UI， 就是一刚开始最上层一定是 Canvas，Canvas 呢，它是在 UI 里面，它有点像是一个框架，就是我只要在 Canvas 里面，就是这个场景的UI 物件。那所以我在这边我是设几啊？第一个是只有文字，这个文字的部分在哪里啊？地洞。这文字部分我本来想说要放倒数计时的东西在里面。OK， 因为我们很多游戏可能会倒数计时嘛。那如果说你时间到了，时间到了，我是不是要回到游戏的一刚开始，或是我要把整个东西都停下来，或者怎么样？对，所以你这边可以用倒数计时的方式，或者它开始扣分。OK， 那也许倒数计时啊、扣分啊，或是那些机制，也许下礼拜我来讲。但是今天就是在讲互动音效跟那个循环式的字，应该说对话，其实是 NPC 要跟你讲的话，我用 UI 的方式来显示。所以呢，这个就先跟大家讲到这边了。那一样那个专